称王肉的简单做法，把他的猪鼻子给他剪开，这里面是他呼吸的地方，防止里面有沙，把它都去掉啊，给他处理内脏，冲洗一下啊，这样就可以完成了，特别简单。起锅烧油，葱姜蒜爆香，加入处理过的称王肉，翻炒一下，放点料酒，放点生抽，放点醋，翻炒一下，放点五香粉，放入蒜苔、青椒、盐，翻炒两遍，可以出锅了。美味好吃又不贵的称王肉，喜欢的双击保存。